想要一个大单而已，不至于要我的命了。不要了，我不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我今天会员要过期了，要充会员了。不充会员的话，是一单是扣15个点，一天只能接2单。以后我先把会员充上再接单。充会员呢，一般呢不是充最贵的，就是充最便宜的。我一般都是充这个729的钻石会员，它只扣5个点。钱包里面有钱，直接用钱包的钱抵扣吧。好了，上项接单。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你们能给我中？给我！中！300的米应该是我了，中啊！烦死了！又来一个去佛山的，这个可以，能不能给我可怜我啊？给我中吧！我去，你看又不中，死老六！给我中啊！我已经没有力气叫了，能不能给一单我中啊？没关系，我哭1个月就好了，兄弟们，我手都伸不直。唉，这一天了，一单都没抢到。不是我太挑单了，我实在是抢不过，不知道今天怎么回事，一单都抢不到，不管什么单，怎么都抢不到，大单小单都抢不到。平台让你中单的时候就几公里都让你中，让你不中单的时候你1米你都中不了，难搞哦！今天还打榜一个会员，唉，做累了，下车溜达。老天爷请赐给我一个大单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只不过想要一个大单而已，不知要我的命吧？我不要了，我不要。